很简单，但是这个呢，我认为可以算作儒家思想里边的定位啊，叫做和而不同。什么叫和而不同呢？就是君子呢，他们可以和谐相处，但是每人可以有不同的价值观，这就叫和而不同啊。小人呢是同而不和，他们表面上什么都一样啊，可是内心里边谁跟谁都不和，这叫小人同而不和。如果拿国与国之间的关系来讲，温家宝有一次在记者招待会上，记者提问说怎么评价中美关系，那温家宝就说中美关系是和而不同的啊，为什么？各自有各自的价值观，可是我们可以和平相处啊，和谐相处。那温家宝没有说小人同而不和，那么小人同而不和是谁跟谁呢？比方说日本跟美国啊，当时日本正要争取加入联合国什么常任理事国，日本、巴西、印度还有什么德国这4个国家呢，他们达成了一个协议，说咱们共进退，咱们谁也不要拆谁的台啊，咱们坚持说，要加入，咱们4个一起加入。那美国呢说好，我支持日本加入，不过我只支持日本一家加入。日本一听，那就明着说不支持不就完了吗？因为他们这4国说我们一起加入的，是吧？你要真支持我，你要支持那3家，你看表面上说的一样啊，我支持你加入啊，但实际上呢，我根本就不支持你加入啊，这就是小人同而不和，对吧？这2句话其实概括了中国文化的精髓啊，还不只是说君子的问题，其实一切事情啊，也都可以通过这个和而不同从这个原则来考虑啊。我们知道中国有一个大儒叫做梁漱溟，美国有一个学者叫艾侃，一个汉学家，他呢写过一本书叫《最后的儒家》啊，这就是写梁漱溟的。后来改革开放以后呢，他就有机会到北京去真正采访这个梁漱溟去了。那么到了梁漱溟那里以后，梁漱溟就给他讲，他说我其实啊，我年轻的时候差一点出家做和尚，说我实际上是很信这个佛学。哟，这个艾侃呢，一下子心里咯噔一下，说麻烦了。我这是作为我的一生的研究课题，说他是儒家，最后儒家嘛，结果他说他是佛家，这不闹大笑话了吗？对吧？因为在西方这个角度来考虑呢，你如果是个基督徒，你绝对不可能再是一个什么伊斯兰教徒，对吧？你如果是个这个伊斯兰教徒，你绝对不可能再是一个基督徒。奥巴马除外。奥巴马理论上讲他是基督徒，是吧？但是他内心是什么？这个他不说你也不知道，对吧？那么艾侃就很紧张，他说坏了，我这个研究的整个根基就没了啊。不过艾侃这个梁漱溟又给他介绍说，基督教也不错，说我们在调解这个国共两党那个停战调停的时候，那美国马歇尔将军过来调停，说马歇尔将军是一个很好的、很虔诚的基督徒啊，这艾侃又懵了，怎么他又说基督教好，是吧？那梁漱溟又说这个共产主义也不错啊，等等啊，里边也有这个科学的成分在里边。这个艾侃整个就说，我不知道他到底属于什么了。对，那艾侃后来才发现，他说，不光是梁漱溟，他说其实所有中国知识分子都有这个特点，他们是这个世界上主要的这种思想传统，他们都可以兼容，放到他的这个里边去啊。但在我来看呢，这倒不是说中国知识分子，这整个中国文化的一个特包容性，对吧？就是这个孔子讲这个和而不同，不排他，就是你任何一个思想传统，它之所以能够存在，一定是有一定的合理性。那么你把它的合理性纳入到你的思想体系里边啊，这是可以的。
而且是应该这样做的啊。那么那些排他性的那种思想传统就不适合作为这个大家公认的这种一种普世的东西来推广这是关于这个和而不同这种讨论特点我认为这是中国文化里边最明显的一个特点那么很多人在批评儒家的时候，经常引用这个，这是黑格尔在《哲学史演讲录》里边所讲的一段话，涉及到儒家。你看看我们看看他说我们看到孔子和他的弟子们的谈话里边所讲的是一种常识道德，这种常识道德我们在哪里都能找得到，在哪一个民族里都能找得到，可能还要好一些，这是毫无出色之点的东西。孔子只是一个实际的世间智者，在他那里思辨的哲学是一点也没有的，只有一些善良的老练的道德的教训，从里面我们不能获得什么特殊的东西。西塞罗是古罗马的一个哲学家，西塞罗留下给我们的《政治义务论》便是道德教训的书，比孔子所有书的内容丰富，而且更好。我们根据他的原著可以断言，他的原著就是指的孔子的这个《论语》为了保持孔子的名声，假使他的书从来不曾有过翻译，那倒是更好的事儿。凡是批评儒家的，一定会引用这一段那么我们分析一下，看这个黑格尔说的对不对？黑格尔说，孔子说的话是一种常识道德，这是对的，因为儒家的精髓在哪呢？在伦理，而不是他的政治学，是他的伦理学。其实伦理就是讲道德，这是对的孔子当然自己认为他那个儒家学派是用于治国的治国平天下的但是其实呢，那个我们现在看来是需要发展的但是他这个讲道德这块是对的。可是黑格尔说，这种常识道德我们在哪里都能找到，在哪个民族都能找到，是这样吗？我看未必。比方说和而不同，恐怕尤其在一神论为主的这种传统里面，你很难找到和而不同这样的人。为啥？你不信我这个神，我就要杀死你的呀，对不对？你怎么能手要灭对，就要灭你的呀，你怎么能够和而不同呢？对吧？所以这是不会的所以这一点，这是中国文化独有的。说这是毫无出色的东西，不对，这是很出色的东西。还有，说在孔子那里，思辨的哲学是一点也没有的。这个说的对吗？这个倒是对的。子贡不也说嘛，夫子这个文章，这个可得而闻之。夫子言天以这个性以天道，不可得而闻之，对吧？就是孔子不太讲这个形而上的东西另外，我们并没有一套严格的那种理论体系符合逻辑的那种理论体系来作为整个理论的支持，这是对的但是这个并不能因此来贬低孔子学说的这个价值我们讲西方的整个哲学包括他们的伦理他们基于古希腊的这种模式，这种范式，就是欧几里得几何这种范式，就是先有一些定义一些公理，然后加上逻辑推出我的结论他所有的政治理论这个伦理学的理论它都是基于这一套所以让你说的你心服口服，这是对的。中国没有那一套，没有那个基础的东西，没有逻辑，没有那个。可是中国直接得出结论，直接得到这个定理，是这样的。孔子说这个完全不然，他没有推理过程直接得出结论。但是那个得出那个结论，虽然是一种顿悟的方式用西方的话语就是神奇的方式，相当于神奇这样，突然有个灵感来得到那个结论，但是那个结论是非常对的，你是可以回推过来，可以发现这个结论确实是有
很坚实的这个逻辑上的这个，或者说理性吧，有理性的支持啊。我们举个简单例子，就是说孔子把他的所有的学说归纳为一个字，就是这个恕，对吧？我们讲过这个恕，宽恕的恕就是如心啊。那么如心这个观念呢，孔子没有分析说为什么这就是他的一切理论的基础了，他没有分析。所以按照黑格尔说，他这里没有思辨的哲学。但是你想想，这确实是人类一切美德的一个基础，一切道德、一切美德、一切秩序的基础。怎么叫恕呢？就是如心，就是我办什么事儿、说什么话，我一定要想一想对方，我站在对方的那个角度去想，这叫恕，对吧？孔子说，换位思考。对，换位思考，叫人我一体嘛。是，对，啊，人我一体就是兄弟姐妹这个，对，这个世界就是个大家庭。对，整个的秩序完全是靠这个字儿维持的。我们知道这个前不久吧，我们说这个王立军的这个事情，那个跑到美国使馆去，美国领事馆。那美国领事馆，我为什么不能冲进去？我武警战士冲进去把他抢出来呢？什么国际公约，这个算数吗？是有这个公约，但是那个公约那个太没有什么约束力。就像你刚才说的，美国有公约，他照样抓不住嘛。中国为什么不去抓？就是因为中国也有领事馆在美国，就是因为这个。之所以我不敢进去抓，就是因为我要进去抓，他也可以随便进我的使馆去抓。如果我在美国没有领事馆，我随便抓他，对不对？这道理跟那个不两国交往，不沾来使，对，一样的道理嘛。你要沾他的来，沾，人家也可以沾。是，这是人类文明的进化。这就是一切道德的基础，就是这个字嘛，恕嘛。我再想想看，我这个使馆行不行？这样，人家那样对我这个使馆，这么用同样的措施来做，行不行？好，所以中国没有思辨的哲学，没错，但是中国所得出来的那个结论，都是经得起你用思辨的哲学来推理的，啊，所以我不同意黑格尔在他这个《道德演讲论》里边说的这些话啊，这样，就是对东方的文化，他不太了解，还要啊，质疑权威，对，我也是权威。尤其他最后这一句话，他说我们看了这个《论语》这个原著以后，我们得出结论说，为了保持孔子的名声，假如不翻译他的书，可能更好。为什么？翻完他的书一看，什么狗屁不通的，是吧？这就是一些翻译人水平不够。哎，对了，主要是这个原因，主要就是西方啊没有一个很好的译本啊。中